有很多人在准备 HSKK 汉语水平口语考试的时候，第三部分回答问题不知道如何作答。如果你也有相同的问题，那今天一定要跟着这个视频一起来练习。I'm Marina， 欢迎来到新的一期 Spicy Mandarin Talks。今天的视频是练习系列的第3个视频。之前我们已经一起练习了听后重复、看图说话。那在今天我们一起练习回答问题的部分。在 HSKK 考试中，这个阶段一共有2道题，分别有2分钟的回答时间。我们今天会做几组练习，来掌握考试中的答题技巧。那现在跟我一起来练习吧。回答问题这个阶段，其实考察的重点是我们如何能够更好地表达自己的观点。根据一定的答题技巧和答题框架，我们就可以更有逻辑地表达自己的观点。这个阶段可以使用这样的答题结构：首先表明我们自己的观点，之后再说出原因，接着进行举例，最后再去总结。以这样的结构方式，就可以一步一步地回答问题。首先表明观点，这里需要根据题目直接回答问题，可以使用我觉得、我认为、在我看来这样的句式，明确地表达出自己的态度。之后再说明原因，你有这样的态度是具体什么原因？接着再举出例子，你可以举一些生活中的例子，或者假设的情况。最后，你需要重复自己的观点，进行总结，可以用所以、总之、我觉得这样的句式进行结尾。现在我们就进行今天的第1道练习，请看题目。你觉得学习外语重要吗？为什么？我觉得学习外语非常重要。之后说明原因，再举出例子。首先，学习外语可以让我增长知识，比如在了解一门新的语言的时候，我会学到新的词汇和句子，这样就可以了解不同领域的知识。其次，学习外语可以让我更好地了解不同国家的文化，比如在学习中，我可以了解到外国的节日和风俗。在我看电影、听音乐的时候，可以感受到他们的生活方式和文化特点。最后，会一门外语在工作中也非常有用。如果我可以流利地和客户还有同事进行交流，这样在工作中就有更多的机会。所以，我认为学习外语非常的重要，不仅可以让我增长知识，了解当地更多的文化，也可以让我在工作中有更多的机会。问题2，你觉得社交媒体对人们的生活是正面还是负面的影响？为什么？
在我看来，社交媒体对人们的生活既有正面影响，也有负面影响。首先，正面的影响是，我们可以得到更多的信息和知识。比如，我经常通过社交媒体看国外的新闻和一些有趣的故事。其次，社交媒体也能让人们在生活之余放松。比如，我经常会看一些有趣的视频和帖子，这样可以让我放松心情。不过，社交媒体也有一些负面的影响，比如有的人沉迷网络，就会影响工作和生活。另外，在网络上也有一些虚假的信息和新闻，可能会让人们产生误解和困惑。所以，社交媒体对我们的生活既有正面影响，也有负面影响。通过社交媒体可以获得知识，放松心情，但也需要合理利用，避免沉迷网络或被虚假的信息影响。问题3，你喜欢团队合作还是单独完成工作？为什么？如果是复杂的项目，我认为我更喜欢团队合作。首先，团队合作可以相互学习，每个人有不同的想法和经验，大家一起交流，就有了更好的想法。其次，团队合作可以分配工作，这样让工作效率更高。比如，有的人联系客户，有的人宣传，大家一起做，工作完成的又快又好。最后，团队合作会更快地解决问题，大家一起交流意见，常常很快就能找到解决方案。所以在复杂的项目里，我更喜欢团队合作。一方面是因为我可以在不同的想法中学习，更快地完成工作。另一方面是在遇到问题的时候，团队可以相互支持，共同解决问题。那这就是今天的练习，希望通过这些练习，可以帮助你们顺利地通过考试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不要忘记点赞、订阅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。